我的冬季自律餐，身高1.55米，家常饭菜，过午不食。今天早上蔬菜是180克儿菜。炒菜之前先煎1个鸡蛋，再少倒一点油，少加一点点水，放点盐，热1杯牛奶，热1块红豆沙后切吐司。今天早饭就是这样。天冷了都不想早起，也不想做太复杂的早餐。这样的早餐搭配我挺喜欢的，简单省事儿，营养均衡。主食类的可以自己提前预制一下子，放到冰箱冻起来。今天午饭可省事儿了，这是昨天剩的啤酒鸭，直接端锅上灶，加一点水热一下。这是昨天剩的拌折耳根，这碗米饭不止220克，微波炉热一下。煮开锅，直接端锅上桌。今天中午就不再额外炒菜了，这一锅肉可不少。虽然只吃2顿饭，但是这2顿一定要吃得饱饱的。我们明天再见。